这株黄颜色的玫瑰也养了很多年了，不过长势呢不是特别的好，每年的梗都特别的细，我没给它施肥。这是第三天的玫瑰，刚才其实下了一点雨。你看，这是我的小李子，小李子，小李子，这还是青的呢。到八九月份还是几月份就成熟了。这是樱桃，可是我地上就是三分之一的都被那鸟做了，我怀疑是鸽子做的。那可惜了，不然这是三个樱桃呢，你看，太可惜了。出来检查一下我的葡萄，长的小叶子真好，嫩叶子。说那狐狸有可能是把我那卡瑞安的又给挖出来了，看看呗。啊，我天哪！我操 ！Oh my god！ Oh my god！什么？这是个狐狸，肯定是怎么挖的？这是，是讨厌，这是狐狸吧？我发现，这咋弄的？两个圆圈，这是它的爪子吗？天哪，我得摆高了，看来摆什么地方？天哪，我没有办法，只好把它放在这上面来，那狐狸或者是 badger 就弄不到，弄不走它们了。你看，都给我拔没了。这个就是我买的 rosemary， 在哪买的？ Costco。 这也是新买的一盆花，这个是从埃斯达买的。这个花过来看一下，这个你看它俩是一样的，这个有点是死还是没死，应该还活着啊，还有叶子。B&Q 买的那 raspberry 和 blueberry，我把它移到地上去了，狐狸别再来吃了哈！再吃我买个加速器加它爪子。这种盆栽的花，不知道是能不能养活，反正不是很好养。上面给它挂个标签，这个是 bluebells， 是野生的，很多我看森林里很多这种东西，其实我没买，自己就冒出来了。这是邻居的苹果花，可漂亮了，淡粉色。这边这个树你看，樱桃已经被鸟做的差不多了，还有这些鸟整天吃，有时候就坐在这儿喝杯茶，怕有蚊子苍蝇的，给它弄上个笼布罩一下。谈恋爱的两只鸽子，那一个鸽子老是追着那个跑，你看它又跑到邻居家那屋顶上去了，还穷追不舍的。Looks like a piece of bread. No. Maggot. Yes. Look. Watch. I'll get to come down again. Look. Watch.
他和我说，只要你把土翻一翻或浇水之后，那小鸟都会来。他因为里边一翻有虫子。要把它移到后院去，因为前面觉得长势不好。OK， 剪了剪树枝，就打算进屋吃饭。午饭就是简单的三明治。OK， 今天我们就说到这儿吧。是感谢收看。